来看第一条新闻，拜登的医生证实拜登的右脚两处骨折。美西时间11月29号，根据国会山报的报道，29号拜登的过渡团队表示说，当选总统拜登在跟他的爱犬玩耍的时候，右脚出现了轻微的骨折，他将穿脚型步行靴。事情是发生在28号，拜登在和他的狗狗梅杰玩耍时摔倒了，并且扭伤了脚踝。拜登养了两只德国牧羊犬，梅杰就是其中的一只。那么在拜登入主白宫之后呢，梅杰也将有望成为首只入住白宫的搜救犬。29号拜登接受了医生的检查，在特拉华州的骨科专家凯文·奥康纳的一份初步声明中表示说，拜登被诊断为右脚扭伤，最初的 X 光检查表明没有明显的骨折，他将接受以外的 CT 检查，以便进行更加详细的成像报告。但是随后在拜登竞选团队在周天晚些时候所发表的一副声明中表示说，这些 X 光照片当中显示出来了拜登脚上的发际骨折，当选总统拜登将在几个星期之内穿着脚型的步行靴。最初的 X 光片没有显示任何的明显的骨折，但他的临床检查需要更加详细的影像的检查报告。随后的 CT 扫描证实，当选总统拜登的外侧和中型的楔形骨呢是出现了轻微的小骨折，这些骨折位于中足。拜登今年可是78岁了，他上任之时呢，也将成为美国历史上最年长的就职总统。三周以来，广泛的舆论都认为拜登已经当选了美国总统，但是川普是拒绝承认，并且鼓吹一些毫无根据的说法，也就是普遍存在的选民舞弊的行为，促成了拜登的获胜。不过呢，对于拜登受伤的事情，美国总统川普在社交媒体上转发了相关内容，并且写道说，祝你早日康复。